恭请。无量易经。恭请。无量易经。恭请。无量易经。水相赞。先天真水。净洗灵台。杨枝一滴洒尘埃。涤秽消灾。香焚宝鼎。气达先天。微光选鹤皆祥焉。降见此心前。释迦如来。牟尼世尊宝告。至心归命理。东华教主。西域圣师。弃皇宫之富贵。爱雪岭之清高。炼成摩尼珠。光照大千世界。尊居兜率地。得披亿万生灵。大法东披。无不精修波罗蜜。梵呗西来。贤之皈依无上道。登传万世。佛日常辉。法纪千秋。黄土巩固。三界大师。四生慈父。大悲大愿。大圣大慈。释迦牟尼古佛。慈悲广化天尊。无量易经。本卷。德性品第一。如是我闻。一时。佛在王舍城。奇蛇绝山中。与大比丘众。万二千人聚。菩萨摩诃萨八万人。天。龙。夜叉。乾闼婆。阿修罗。迦楼罗。紧那罗。摩猴罗迦。诸比丘。比丘尼。优婆塞。优婆夷俱。大转轮王。小转轮王。金轮。银轮。诸转轮王。国王。王子。国臣。国民。国士。国女。国大长者。各与眷属。百千万数而自围绕。来意佛所。头面礼足。绕百千匝。烧香。散花。种种供养。供养佛已。退一面坐。其菩萨名曰。文殊师利法王子。大威德藏法王子。无忧藏法王子。大辩藏法王子。弥勒菩萨。倒首菩萨。药王菩萨。药上菩萨。华床菩萨。华光床菩萨。陀罗尼自在王菩萨。观世音菩萨。大势至菩萨。长经进菩萨。宝印首菩萨。宝基菩萨。宝藏菩萨。月三界菩萨。毗摩跋罗菩萨。相向菩萨。大相向菩萨。狮子吼王菩萨。狮子游戏时菩萨。狮子奋训菩萨。狮子精进菩萨。永瑞利菩萨。狮子威猛福菩萨。庄严菩萨。大庄严菩萨。如是等菩萨摩诃萨。八万人聚。是诸菩萨。莫不皆是法身大士。戒。定。慧。解脱。解脱之见之所成就。其心禅极。常在三昧。恬安淡泊。无畏无欲。颠倒。乱想不复得入。静极清澄。至玄虚末。守之不动。一百千劫。无量法门。悉现在前。得大智慧。通达诸法。小了。分别性相真实。有无长短。明现显白。又能善知。诸根性欲。以陀罗尼。无碍辩才。请佛转法轮。随顺能转。为提仙堕。以烟欲尘。开涅盘门。善解脱风。除世热闹。治法清凉。四降甚深十二因缘。用法无名老病死等。猛圣赤然苦聚日光。而乃红柱。无上大圣。润自众生。诸有善根。不善种子。变功德田。普令一切。发菩提蒙。智慧日月。方便时节。福殊增长。大圣事业。令众集成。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常住快乐。微妙真实。无量大悲救苦众生。是诸众生真善之事。是诸众生大良福田。是诸众生不请之师。是诸众生安隐乐处。救处。护处。大医止处。处处为众。
做大导师，能为声盲而作眼目，聋异哑者作耳鼻舌，诸根毁缺能令具足，癫狂慌乱作大正念，传师大传师，运载群生，度生死河，至涅槃岸，医王大医王，分别病相，小了药性，随病受药，令众悦服，调愈大调愈，无诸放逸行，犹如象马师，能调无不调，狮子勇猛威服众兽，难可举坏，游戏菩萨诸波罗蜜，于如来地坚固不动，安住愿力，广进佛国，不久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使诸菩萨摩诃萨皆有如是不思议功德。其比丘名曰大智舍利佛，神通目犍连，慧命须菩提，摩诃迦旃延，弥多罗尼子富楼那，阿若娇陈如等，天眼阿那律，持律优波离，侍者阿难，佛子罗云，优波难陀，离婆多，杰宾那，薄居罗，阿周陀，沙迦陀，头陀大迦叶，优楼频罗迦叶，迦耶迦叶，那提迦叶，如是等比丘万二千人，皆阿罗汉，尽诸劫漏，无复附着，真正解脱。尔时，大庄严菩萨摩诃萨，遍观众座，各定意已，与众中八万菩萨摩诃萨俱从坐而起，来诣佛所，头面礼足，绕百千匝，烧散天花、天香、天衣、天璎珞、天无价宝，从于空中旋转来下，四面云集，而现于佛。天厨、天波气、天百味充满盈溢，见色、闻香自然饱足。天床、天幡、天显盖、天妙乐具，处处安置，坐天祭乐，娱乐于佛，及前枯跪，合掌，一心俱供，同声说偈，赞言：大哉大悟大圣主，无垢无染无所着，天人相马调御师，道风德香熏一切，至田情薄绿宁静，意灭世王心一极，永断梦妄思想念，无复诸大音介入，其身非有亦非无，非因非缘非自他，非方非圆非短长，非出非没非生灭，非早非起非未作，非坐非卧非行住，非动非转非闲静，非进非退非安危，非是非非非得失，非彼非此非去来，非青非黄非赤白，非红非紫种种色，界定慧解之见生，三明六通道品发，慈悲实力无畏起，众生善业因缘出，是为仗六紫金辉，方整照耀甚明彻，豪向月玄向日光，玄法干清顶肉际，净眼明照上下炫，眉睫干书方口颊，唇舌赤好若丹果，百尺四十游科学，额广鼻修面门开，胸表万字狮子翼，手足柔软具千福，腋掌合曼内外握，必修肘长指直纤，皮肤细软毛又旋，踝膝不限阴马藏，细筋锁骨路转长，表里映彻净无垢，净水墨染不受尘，如是等相三十二八十种好似可见，儿时无相非相色，一切有相眼对决，无相之相有相身，众生身相相亦然，能令众生欢喜礼，前心表净成殷勤，因是自高我慢除，成就如是妙色区，我等八万之等众，俱共稽首贤归命，善灭思想心意识，相马调御无着胜，稽首归依法色身，界定慧解之见具，稽首归依妙床相，稽首归依难思议，梵音雷震响八种，惟妙清净甚深远，四地六度十二缘，随顺众生心业转，有闻莫不心意开。
无量生死众劫断，有闻获得须陀环，斯陀阿那阿罗汉，无漏无畏缘觉处，无生无灭菩萨地，获得无量陀罗尼，无碍乐说大辩才，演说甚深为妙计，游戏早遇法清池，或跃飞腾现神足，出没水火身自由，如是法轮相如是，清净无边难思议，我等贤复共稽首，皈依法轮转一时，稽首皈依梵音声，稽首皈依原地度，世尊往昔无量劫，勤苦修习众德行，为我人天龙神王，普及一切诸众生，能舍一切诸难舍，财宝妻子及国城，于法内外无所吝，头目髓脑悉施人，奉持诸佛清净戒，乃至师命不毁伤，若人刀杖来加害，恶口骂入终不嗔，历劫错身不倦堕，昼夜摄心常在禅，便学一切众道法，智慧深入众生根，是故今得自在力，于法自在为法王，我等贤共聚稽首，皈依能勤诸难勤，说法品第二。尔时大庄严菩萨摩诃萨与八万菩萨摩诃萨说是即赞佛已，具薄佛言，世尊，我等八万菩萨之众，今者欲于如来法中有所咨问，不审世尊垂悯听否？佛告大庄严菩萨及八万菩萨言，善哉善哉，善男子，善知事实，自汝所问，如来不久当颁涅槃，涅槃之后普令一切无复于疑，欲何所问便可说也。于是大庄严菩萨与八万菩萨即共同生薄佛言，世尊，菩萨摩诃萨欲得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应当修行何等法门？何等法门能令菩萨摩诃萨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？佛告大庄严菩萨及八万菩萨言，善男子，有一法门能令菩萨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若有菩萨学是法门者，则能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世尊，是法门者号自何等？其意云何？菩萨云何修行？佛言，善男子，是一法门名为无量义，菩萨欲得修学无量义者，应当观察一切诸法自本来金性相空寂，无大无小，无生无灭，非住非动，不进不退，犹如虚空，无有二法，而诸众生虚妄恒寂，是此是彼是得是失，岂不善念造众恶业，轮回六趣，被诸苦毒，无量一劫不能自出。菩萨摩诃萨如是地观，生怜悯心，发大慈悲，将欲救拔，又复深入一切诸法，法相如是，生如是法，法相如是，住如是法，法相如是，意如是法，法相如是，灭如是法，法相如是，能生恶法，法相如是，能生善法，注意灭者亦复如是。菩萨如是观察四相始末悉遍之矣。四复地观一切诸法念念不住，心心生灭，复观即时生住意灭，如是观矣。而入众生诸根性欲，性欲无量故，说法无量，说法无量，意义无量，无量义者从一法生，其一法者即无相也。如是无相，无相不相，不相无相，名为实相。菩萨摩诃萨安住如是真实相已，所发慈悲
明地不虚，于众生所真能拔苦，苦即拔矣。复为说法，令诸众生受于快乐。善男子，菩萨若能如是修一法门，无量义者必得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善男子，如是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文理真正，尊无过上三十诸佛所共守护，无有众魔群道得入，不为一切邪见生死之所坏败。是故善男子，菩萨摩诃萨若欲即成无上菩提，应当修学如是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。尔时大庄严菩萨复薄佛言：世尊，世尊说法不可思议，众生根性亦不可思议，法门解脱亦不可思议，我等于佛所说诸法无复疑惑，而诸众生生迷惑心，故重咨问：世尊，自从如来得道以来四十余年，常为众生演说诸法思想之意，苦意空意无常无我无大无小无生无灭，一切无相，法性法相本来空寂，不来不去不出不没，若有闻者获得宣法顶法，是第一法须陀洹果斯陀含果阿那含果阿罗汉果，辟支佛道发菩提心登第一地第二第三至第十地，往日所说诸法之意与今所说有何等意，而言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菩萨修行必得即成无上菩提，世事云何？唯愿世尊慈悯一切广为众生而分别之，普令现在即为来世有闻法者无与以往。于是佛告大庄严菩萨：善哉善哉，大善男子，能问如来如是甚深无上大圣微妙之意，当知汝能多所利益，安乐人天，拔苦众生，真大慈悲，信实不虚，以是因缘必得即成无上菩提，亦令一切今世来世诸有众生得成无上菩提。善男子，自我道场菩提树下端坐六年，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以佛眼观一切诸法不可宣说，所以者何？以诸众生性欲不同，性欲不同，种种说法种种说法，以方便利四十余年未曾显实，是故众生得道差别不得即成无上菩提。善男子，法譬如水，能洗垢秽，若井若池若江若河溪渠大海，皆悉能洗诸有垢秽，其法水者亦复如是，能洗众生诸烦恼垢。善男子，水性是一江河井池溪渠大海各个别异，其法性者亦复如是，洗除尘劳等无差别，三法四果二道不一。善男子，水虽俱洗而井非池池非江河溪渠非海，而如来世雄于法自在所说诸法亦复如是，初中后说皆能洗除众生烦恼，而出非中而中非后，初中后说文辞虽一而亦各异。善男子，
我起树王、一波罗奈路野原中、为阿若居林等五人，转四地法轮时，一说诸法，本来空寂，代谢不住，念念生灭，中间于此，即已处处，为诸比丘、并众菩萨遍演，宣说十二因缘、六波罗蜜，一说诸法，本来空寂，代谢不住，念念生灭，今复于此，演说大圣无量义经，一说诸法，本来空寂，代谢不住，念念生灭，善男子，是故，初说、中说、今说，文辞是一，而异差异，异异故，众生解义，解义故，得法、得果、得道意义。善男子，初说四谛，为求生闻人，而八义诸天，来下听法，发菩提心，终于处处演说，甚深十二因缘，为求辟支佛人，而无量众生，发菩提心，获住声闻，四说方等，十二部经，摩诃般若，华严海云，演说菩萨，历劫修行，而百千比丘，万亿人天，无量得须陀洹，得斯陀含，得阿那含，得阿罗汉，住辟支佛，因缘法中，善男子，以是异故，故之说同，而异别异，异异故，众生解义，解义故，得法，得果，得道意义。是故，善男子，自我得道，初起说法，至于今日，演说大圣无量义经，未曾不说苦、空、无常、无我、非真、非假、非大、非小，本来不然，今亦不灭，一切无相、法相、法性，不来不去，而众生思想所牵。善男子，以是义故，诸佛无有二言，能以一音普应众生，能以一身是百千万亿，那由他无量无数恒河沙身，一一身中又是若干百千万亿，那由他阿僧指恒河沙种种类型，一一行中又是若干百千万亿，那由他阿僧指恒河沙行。善男子，是则诸佛不可思议甚深境界，非二圣所知，亦非十住菩萨所及，唯佛与佛乃能救了。善男子，是故我说微妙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文理真正，尊无过上三十诸佛所共守护，无有众魔外道得入，不为一切邪见生死之所坏败，菩萨摩诃萨若欲集成无上菩提，应当修学如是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佛说是已。于是三千大千世界六种震动自然空中，与种种花，天优波罗花、波檀摩花、居物头花、芬陀利花，又与无数种种天香、天衣、天璎珞、天无价宝，于上空中旋转来下，供养于佛及诸菩萨、声闻大众、天厨、天波器、天百味，充满盈溢，天床、天幡、天显盖、天妙乐具，处处安置，坐天祭月，歌叹于佛。又复六种震动，东方恒河沙等诸佛世界，亦与天花、天香、天衣、天璎珞、天无价宝、天厨、天波器、天百味、天床、天幡、天显盖、天妙乐具，坐天祭月，歌叹彼佛及彼菩萨，声闻大众，南西北方四维上下，亦复如是。于是众中三万二千
菩萨摩诃萨，得无量义三昧，三万四千菩萨摩诃萨，得无数无量陀罗尼门，能转一切三十诸佛，不退转法轮，其诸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、天、龙、夜叉、乾闼婆、阿修罗、迦楼罗、紧那罗、摩猴罗迦、大转轮王、小转轮王、银轮、铁轮、猪转轮王、国王、王子、国臣、国民、国士、国女、国大长者及诸眷属，百千众聚，闻佛如来说是经时，获得宣法、顶法、世间第一法、须陀洹果、斯陀含果、阿那含果、阿罗汉果、辟支佛果，又得菩萨、无生法忍，又得一陀罗尼，又得二陀罗尼，又得三陀罗尼，又得四陀罗尼，五六七八九十陀罗尼，又得百千万亿陀罗尼，又得无量无数恒河沙阿僧指陀罗尼，皆能随顺转不退转法轮，无量众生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功德品第三。尔时大庄严菩萨摩诃萨复薄佛言：世尊，世尊说是微妙甚深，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真实甚深，甚深甚深，所以者何？于此众中，诸菩萨摩诃萨及诸四众天龙鬼神国王臣民诸有众生，闻是甚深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无不获得陀罗尼门、三法、四果、菩提之心，当知此经文理真正，尊无过上三世诸佛之所守护，无有众魔群道得入，不为一切邪见生死之所坏败，所以者何？一文能持一切法故，若有众生得闻是经，则为大利，所以者何？若能修行，必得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其有众生不得闻者，当知是等为施大力过无量无边不可思议阿僧指劫，终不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所以者何？不知菩提大道之故，行于险境，多留难故。世尊，是经典者不可思议，唯愿世尊广为大众慈哀，敷衍是经甚深不思议事。世尊，是经典者从何所来，去何所至，住何所住，乃有如是无量功德不思议力，令众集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尔时世尊告大庄严菩萨摩诃萨言：善哉善哉，善男子，如是如是，如汝所言。善男子，我说是经甚深甚深，真实甚深，所以者何？令众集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，一文能持一切法故，于诸众生大利益故，行大直道，无留难故。善男子，汝问是经从何所来，去至何所，住何所住者，当善谛听。善男子，是经本从诸佛宫宅中来，去至一切众生发菩提心，住诸菩萨所行之处。善男子，是经如是来，如是去，如是住，是故此经能有如是无量功德不思议力，令众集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善男子，汝宁欲闻是经富有实不思议功德力否？大庄严言：愿乐欲闻。佛言：善男子，第一，是经能令菩萨未发心者发菩提心，
无慈仁者，起于慈心；好杀戮者，起大悲心；生嫉妒者，起随喜心；有爱着者，起能舍心；诸悭贪者，起不失心；多骄慢者，起持戒心；嗔恚盛者，起忍辱心；生懈怠者，起精进心；诸散乱者，起禅定心；愚愚痴者，起智慧心；未能度彼者，起度彼心；行十恶者，起十善心；恶有为者，至无为心；有退心者，坐不退心；未有漏者，起无漏心；多烦恼者，起除灭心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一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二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有众生得闻是经者，若一转，若一记，乃至一句，则能通达百千亿亿无量数劫，不能演说所受持法，所以者何？以其施法亦无量故。善男子，是经譬如从一种子生百千万，百千万中一一复生百千万数，如是辗转乃至无量，是经典者亦复如是，从于一法生百千亿，百千亿中一一复生百千万数，如是辗转乃至无量无边之意。是故此经名无量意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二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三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有众生得闻是经，若一转，若一记，乃至一句，通达百千万亿亿矣。虽有烦恼，如无烦恼，出生入死，无不畏想，于诸众生生怜悯心，于一切法得永见想，如状力时能担，能持诸有众者，是持经人亦复如是，能贺无上菩提众宝，担负众生出生死道，未能自度，已能度彼。犹如船师身因重病四体不愈，安止此岸，有好间劳船舟，常伴诸度彼者之具，给予而去，是持经者亦复如是。虽因五道诸有之身百八重病，常恒向禅，安止无名老死此岸，而有间老死大圣经无量亿半，能度众生，能如说行者，得度生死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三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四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有众生得闻是经，若一转，若一记，乃至一句，得永见想，虽未自度，而能度他，与诸菩萨以为眷属，诸佛如来常向世人而演说法，世人闻已，悉能受持，随顺不逆，转复为人，随以广说。善男子，世人譬如国王夫人新生王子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若至七日，若一月，若二月，若至七月，若一岁，若二岁，若至七岁，虽父不能领理国事，以为臣民之所宗敬，诸大王子以为伴侣，王及夫人爱心偏重，常与共语，所以这何？以至小故。善男子，是持经者亦复如是，诸佛国王是经夫人和合共生是菩萨子，若是菩萨得闻是经，若一句，若一记，若一转，若二转，若十，若百，若千，若万，若亿万亿，若恒河沙无量无数转，虽复不能体真理极，虽复不能震动三千大千国土，雷震梵音
转大法轮，以为一切四众八部之所宗养，诸大菩萨以为眷属，深入诸佛秘密之法所可演说，无为无失，常为诸佛之所护念，慈爱偏覆，以心学故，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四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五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善男子，善女人，若佛在世，若灭度后，其有受持、读诵、书写，如是甚深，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世人虽富，俱富烦恼，未能远离诸凡夫事，而能示现大菩提道，言于一日以为百劫，百劫亦能促为一日，令彼众生欢喜信服。善男子，是善男子，善女人，譬如龙子始生七日，即能星云，亦能降雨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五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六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善男子，善女人，若佛在世，若灭度后，受持读诵是经典者，虽具烦恼，而为众生说法，令得远离烦恼生死，断一切苦，众生闻以修行，得法得果得道，与佛如来等无差别。譬如王子，虽父之小，若王游寻，即以疾病委是王子，邻里国事，王子事时依大王命，如法教令，群僚百官宣流正化，国土人民各随其安，如大王志等无有异。持经善男子，善女人，亦复如是，若佛在世，若灭度后，是善男子，虽未得住，出不动地，依佛如是用说教法而敷衍之，众生闻已，一心修行，断除烦恼，得法得果，乃至得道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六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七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善男子，善女人，于佛在世，若灭度后，得闻是经，欢喜信乐，生稀有心，受持读诵书写解说，如法修行，发菩提心，起诸善根，兴大悲意，欲度一切苦恼众生，虽未修行六波罗蜜，六波罗蜜自然在前，急于世身得无生忍生死烦恼，一时断坏，即生第七地，与大菩萨位。譬如见人为王除怨，怨即灭矣，王大欢喜，赏赐半国之风，皆悉与之。持经男子女人亦复如是，于诸行人最为勇健，六度法宝不求自治，生死怨敌自然散坏，正无生忍，半佛国宝封赏安乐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。第七，功德不思议力，善男子。第八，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，若善男子，善女人，于佛在世，若灭度后，有人能得是经典者，敬信如是佛身，令等无异，爱乐是经，受持读诵书写顶戴，如法奉行，坚固戒忍，坚行坛度，深发慈悲，以此无上大圣无量义经广为人说，若人先来都不信有罪福者，以是经示之，设种种方便强化令信，以经威力故发其人心，虚然得回，信心既发，勇猛精进故能得是经，威德势力得道得果，
是故，善男子、善女人集于世身，得无生法忍，得至上帝，与诸菩萨以为眷属，速能成就众生净佛国土，不久得成无上菩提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，第八功德不思议力。善男子，第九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。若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若佛在世即灭度后，有得是经，欢喜踊跃，得未曾有，受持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，广为众人分别解说是经义者，即得宿业余罪，重障一时灭尽，便得清净，逮得大便，四地庄严诸波罗蜜，获诸三昧，首楞严三昧，入大总持门，得勤精进力，宿悦上帝，善能分身，散体遍十方国，拔济一切二十五有疾苦众生，悉令解脱。是故，是经有如此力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，第九功德不思议力。善男子，第十是经不可思议功德力者。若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若佛在世即灭度后，若得是经，发大欢喜，生稀有心，即自受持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，如说修行，复能广劝在家、出家人受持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、解说，如法修行，即令愚人修行，是经历故，得道、得果，皆由是善男子、善女人慈心勤化力故。是善男子、善女人集于世身遍逮无量诸陀罗尼门，于凡夫地自然出时，能发无数阿僧只弘誓大愿，身能发救一切众生，成就大悲，广能救苦，后集上根，饶益一切，而演法则，红润枯河，以众法药炼诸众生，安乐一切，渐渐超登诸法云地，恩泽普润，慈披无外，摄苦众生，令入道基。是故，此人不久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善男子，是名是经，第十功德不思议力。善男子，如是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即有大威神之力，尊无过上，能令诸凡夫皆成圣果，永离生死，而得自在。是故，此经名无量义也，能令一切众生于凡夫地升起诸菩萨无量道牙，令功德数未茂扶疏增长。是故，此经号十不可思议功德力也。于是大庄严菩萨摩诃萨及八万菩萨摩诃萨同声薄佛言：世尊，佛所说甚深微妙，无上大圣无量义经文理真正，尊无过上，三世诸佛所共守护，无有众魔群道得入，不为一切邪见生死之所坏败。是故，此经乃有如是十种功德不思议力，大饶益无量一切众生，令一切诸菩萨摩诃萨各得无量益三昧，获得百千陀罗尼门，或令得菩萨诸地诸忍，或得圆觉罗汉四道果证。世尊慈悯，快为我等说如是法，令我大获法力，甚为奇特，未曾有也。世尊慈恩，实难可报。尔时，三千大千世界六种震动于上空中，赋予种种花，天优波罗花、波檀摩花、居物头花、芬陀利花，又与无数种种天香、天衣、天璎珞、天无价宝于上空中旋转来下，供养于佛及诸菩萨，声闻大众天厨
天波气，天百味，充满盈溢，见色闻香，自然饱足。天床，天幡，天显盖，天庙月具，处处安置，坐天祭月，歌叹于佛。又复六种震动，东方恒河沙等诸佛世界，一语天花，天香，天衣，天璎珞，天无价宝，天厨，天波气，天百味，见色闻香，自然饱足。天床，天幡，天显盖，天庙乐具，坐天祭乐，歌叹彼佛及诸菩萨，声闻大众，南西北方，四维上下，亦复如是。尔时，佛告大庄严菩萨摩诃萨及八万菩萨摩诃萨言：汝等当于此经应身起静心，如法修行，广化一切，勤心留步，常当殷勤昼夜守护，普令众生各获法力。汝等真是大慈大悲，以力神通愿力守护世经，务使一致，于当来世必令广行言菩提，令一切众生使得见闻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，以示之故，亦令汝等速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是时，大庄严菩萨摩诃萨与八万菩萨摩诃萨即从坐起，来诣佛所，头面礼足，绕百千匝，及前胡跪，俱共同声薄佛言：世尊，我等快蒙世尊慈悯，为我等说是甚深微妙无上大圣无量义经，敬受佛敕，于如来灭后当广令留步，是经典者普令一切受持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，唯愿世尊勿垂忧虑，我等当以愿力普令一切众生使得见闻、读诵、书写、供养，得是经法威神之力。尔时，佛赞言：善哉，善哉，诸善男子，汝等今者真是佛子，大慈大悲，身能拔苦救厄者矣。一切众生之良福田，广为一切作大良导，一切众生大医指处，一切众生之大施主，常以法力广施一切。尔时，大会皆大欢喜，为佛作礼，受持而去。无量义经中。